这里有4只奶牛猫，看着都一样，但是品种都不一样。这是你们最喜欢的10月了，它是一只英短的矮脚奶牛猫，它不属于中华田园奶牛猫。这只猫呢叫9月，它呢是一只矮脚的拿破仑，它呢也是一只矮脚猫，但它跟10月的区别呢，它是一只长毛的奶牛猫。很多粉丝说它们看着长得差不多，其实它们品种是不一样的，大家都是矮脚猫，但是呢就是一只是短毛，一只是长毛。但是不管是长毛还是短毛呢，它们都是非常可爱的。这一只猫呢，它也是长毛猫，但是它是一只正长腿的猫。和短腿长毛奶牛猫相比呢，就显得它的手很长，短腿的手呢就很短。这只长腿的奶牛猫呢，它是布偶猫生的，所以它是布偶奶牛猫。它同时也是一只折耳猫。这只呢叫3月，它是一只英短奶牛猫。一开始呢，我还以为它是田园和英短串的，后面发现它是一只英短的奶牛猫。它的腿呢也是正常腿，它不是矮脚，它也是一只短毛的奶牛猫。但是它和其他奶牛猫对比呢，它就有点神经。